嗨，欢迎回来。这是第一组的指示卡牌，这是第二组指示卡牌，这是第三组指示卡牌。我们可以点个暂停，慢慢挑，慢慢选。那我们分组见，拜拜。嗨，欢迎回来。这是选择第一组指示卡牌的小伙伴。老规矩，我们先在后看，好运不短。我们一起透过大的牌去看一下，你是不是在自作多情啊？你可以先把你心目当中那个人的名字拼音简写扣在评论区里面或是弹幕上面，让我们有更多能量上面的链接啊。好，我们先来去看一下你的 MBTI 啊，来看一下 ESTJ 和 ISTP 和 ENFP 和 ISFG 和 ESFG 和 ENFG 和 INFJ。好，我们再看一下你的生肖和星座。OK， 好，来属猪、金牛、属鸡、双子、白羊、水瓶、属猴、天蝎、双鱼、摩羯、处女和狮子。OK， 好，我们先来去抽3张牌，我们来看一下你是不是在自作多情。看一下，好，第一张逆位牌的宝剑9。这张牌，首先第一张牌塔罗牌给的是 No。塔罗牌告诉你不是，好吧？我会觉得可能对方会有一些紧张，他可能会受到一些压力，或者说对方是比较敏感的一个人，他其实挺在意别人对于他的看法的，所以正是因为他人的目光，所以导致他会有一些克制，会有一些保守，不太敢去做出对应的回应啊，他可能会有一些担忧吧。我觉得这个担忧的成因有非常多，要么就是他可能天性会比较保守一些，会比较敏感一些，要么就是可能在这方面可能受过伤啊，吃过一些亏，都是有可能的，好吧 ？OK， 来我们再注意一下去看一下。好，正位牌的高塔，我觉得这张高塔牌其实，怎么去理解呢？我觉得这是你们之间可能会存在的障碍啊。就这个障碍会表现在哪里啊？就是你们之间更多的是激情和冲动，可能对方不是一个单身的状态，或者说你不是一个单身的状态，好吗？这张牌出现的会稍微有一点点抽象啊，因为在塔罗牌当中，其实高塔会有非常强烈的，比如说激情的欲望的象征，同时也会有3方的一些能量层面的象征啊，所以在这里面是呈现出一个 yes 的这样的一种状态，所以说很可能这样的一份感情，也正是因为就是虽然会有好感，虽然会有激情，虽然会有欲望，但是却有实实在在的障碍，所以这个障碍导致他很畏缩，不敢去表达，担心会引发冲突，会有矛盾，好吧 ？OK， 那我们再抽一张去看一下。好，逆位牌的圣杯8。这句话应该怎么说呢？叫做原则上面不是自作多情，原则上不是自作多情啊，或者说，好吧，就大概就是那样的一种很抽象的概念吧。就是从宏观的这个层面来去说呢，就是你们这段关系，或者说你的这样的一份情感，确实是有一些忌讳的，是有一些禁忌的。但是呢，在实际的过程当中，你们2个人接触，你们2个人互动的过程当中，这份关系又会表现的，好吗？没有那么禁忌，没有那么忌讳吧。所以这张逆位牌的星币8，我会觉得这里面会呈现出几种状况吧。首
先第一个，我会觉得可能对方是愿意在你身上去投入的，愿意在你身上去投资的，愿意去花钱的，好吧，就是这样的一种能量。逆位牌的，对，星币吧，我能看到的就是这个，小心翼翼的，但是愿意对你好，愿意为你花钱。哇，这段关系就是比较抽象，比较抽象。OK， 好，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吧，就是你们关系未来3个月的发展会是怎么样子的，好吧？我们一张牌对应着未来1个月的这样的一个能量啊。OK， 看一下你们下一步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动作，会有什么样的发展。好，首先一张逆位牌的圣杯10啊。很难评啊，就很难评。总会觉得你们之间就这种状态不太正常啊，稍微有一点点不伦。所以这里面呈现的第1个月的这样的一个能量的话，我会觉得，首先对于你们原生的家庭关系就会有冲击。好吗？这是第一个层面吧。啊，第二个层面的话，它会指向正位牌的圣杯9。正位牌的圣杯9是一种什么感觉呢？就是好吗？只能说未来1个月的时间，你们的关系，尤其是在情感的浓度上面会有进展，但这个进展的话会有很高的情绪价值，会觉得很快乐，会觉得很有吸引力，但是可能会对自己的原本的关系，无论是你的还是对方的，会造成一些冲击啊。这个冲击不是说具体的大王见小王这样的一种龙争虎斗啊，它其实有可能是信念方面的，尤其可能是原生家庭的和谐方面的。因为圣杯10会有非常强烈的家庭的能量啊，就是你们呈现出一种逆位牌的这样的一种状态。我觉得你可能要做好这样的一个心理准备，面临是吧？谱写就是我觉得是一个得失的判断吧，一饮一啄，一得一失，好吧 ？OK， 好来，我们再来抽一张牌去看一下，然后看一下第2个月啊，你们关系的发展会是什么样的一个节奏啊？好，正位牌的权杖6啊，正位牌的权杖6，我会觉得，反过来的话，第2个月可能在亲密关系上面的话，会有一些进展吧，好吧？你们之间可能会有一些同事的，是吧？啊，这种领导啊，或者说学长啊，就这样的一种能量在啊。所以对于关系来说，就是你们之间其实对于关系的诉求不太一样啊，可能对于对方来说，他渴望的关系就是夫唱妇随的这样的一种状态，就是一方有主导性，另外一方的话是服从的啊，或者说跟随的这样的一个角色。我会觉得第2个月的话，你们会进入到这样的一种状态啊，就是性方面呢也会比较的和谐。然后2个人的配合的话也会比较的和谐，基本上就是很多过去可能存在的一些矛盾都消失了，所以我会觉得整个第2个月可能，好吗？可能对方会有更多的时间会给到你，可能你们会有更多的、更具体的这样的一种互动啊。OK， 再说一下吧。好，逆位牌的宝剑8，确实是会有一些反噬，好吧，会有一些反噬啊。第3个月会有一些麻烦吧。宝剑8的这样的一个能量，可能会面临一些问题，舆论上面的一些攻击啊，或者说，好吗？逆位牌的宝剑8，就是可能会有一些难堪，
偶尔或者说第3个月，可能你们会存在一些沟通方面的、联系方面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啊，所以你们之间的这样的一个未来的发展，我会觉得破局的点可能就是在第3个月的这样的一个时间啊。如果你们能够咬牙顶过去，可能后面面临的问题会小一些；如果顶不过去，可能2个人的关系就到这里了，好吧？就是你会发现，其实这一张宝剑8的逆位非常的有意思。就是过去你所经历的一些困难，你所面临的一些问题，你在那个时候同样也会面对，同样也会经历，你同样也没有办法去解决，你同样也会被控制啊。就是过去所有轻而易举的这样的一个承诺，你会发现没有办法去承担，没有办法去兑现，好吧？对，所以总体来去讲，如果你是期待关系是能够往更深的这样的一个方向去发展，可能会如你所愿，彼此前2个月彼此的感情浓度会高，彼此的互动会更多，但是在第3个月问题开始暴露，你们之间的话可能会爆发危机，甚至是爆发一些争吵吧，很强的这种巡回感，很强的这样的一种轮回感吧，好吧？这是我们第一组的能量信息啊，如果能帮到你的小伙伴，请给博主点个赞，点个订阅关注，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嗨，欢迎回来，这是选择第2组指示卡牌的小伙伴。老规矩，我们先赞后看，好运不断。我们一起透塔罗牌去看一下，你是不是在自作多情啊？你可以先把你心目当中那个人的名字的拼音简写扣在评论区，回弹幕上，让我们有更多能量生命链接。我先来看一下你的星座和生肖啊，来天蝎、双鱼、摩羯、处女、狮子、属鼠、属龙、属蛇、天秤还属牛。好，我们再看一下你的 MBTI。OK， 好，来 ENFP 和 ESFJ 和 ENFG 和 INFG 和 INTP 和 ISFP 和 INFP 啊。好，我们先来去抽3张牌，我们来看一下你是不是在自作多情。正位就是 Yes， 逆位就是 No 啊。好，正位的权杖7啊，首先塔罗牌给的第1张是 Yes 啊，是的啊，可能确实是有一点自作多情的这样的一种趋势，好吧？好，正位牌的权杖7会代表的一种什么呢？就是我会觉得可能你当下会有一些焦虑啊，可能会有一些着急啊，就是对于自己的人生大事，可能好吧，有句话叫做过犹不及吧。所以你现在会进入到一种战斗状态啊！如果是个女生，或者说你是个男生，你现在可能频繁的再去相亲啊，你可能着急的想要去解决自己的人生大事，所以这会让你进入到一种战斗状态。这种战斗状态的话，就会扫描，全方位的去扫描啊，看哎这个人还可不可以啊，那个人可不可以？然后这个人是不是对我感兴趣？那个人是不是对我感兴趣？大概会有这样的一种感觉。所以很大程度上面，其实这是一种你自己情绪的这样的一种反射、反馈啊。OK 好了，我们再抽一张牌去看一下。好，正位牌的权杖往后牌，确实是啊，可能确实是有一点点，好吗？啊，对，有一点点想太多，有一点点自作多情啊，我的妈呀！好吧，我会更倾向于此时此刻看这条视频的那个人啊，你应该是个女生，或者说你身上的话其实是有蛮强烈的这样的一种女性的特质的。你习惯了自己一个人生活，一个人工作，一个人奋斗，一个人去安排自己的生活，一个人去迎接生活的挑战。我觉得在生活当中，你会有那种很强烈的大女主的那样的一种感觉吧，女强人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啊。对，所以慢慢的，可能你的社会地位在变高，同时的话，你的年龄也在增长，所以我就更能够感受到，就是这张权杖7的这样的一种焦虑感的来源了，好吧？OK， 好，那我们再来去抽一张牌去看一下。
OK， 好，来我们看一下，逆位的吊人牌，逆位牌的吊人牌 ，OK 哦，好，逆位牌的吊人牌会显示一个什么问题呢？其实我会觉得结合这2张牌的这样的一个能量，我的感觉就是你好像解决了一些很大的问题啦，你好像解决了一些长远的问题啦。我觉得可能在你过去旧的逻辑当中，就是我拿时间换金钱，我在年轻的时候，我在拼得动的时候，我努力的去工作，我去奋斗对，但是好像逆位的吊人牌但是你现在的这样的一个节奏不一样了，你可能更需要被迫进入到一种角色，就是你必须得要让自己更短视一些，让自己更积极一些，让自己更不计后果一点。我们举个例子吧，比如说正位的吊人牌，它是一张什么牌呢？它是一张隐忍的、牺牲的、克制的一张牌。它其实会有非常强烈的这样的一种宗教的意涵。OK 所以宗教的意涵的话，则会代表着你是为了一个远期的、具有超越性的目标，而在当下选择隐忍和付出。我举个例子吧，就像耶稣钉在十字架上一样的是吧？是为了。是吧？为了，就是在宗教的意涵当中，就是为了别人在赎罪，就会有这样的一种这样的一种意涵。那这里面呈现出一种逆位的吊人牌的这样的一个能量，就会显示着就是好吗？就是可能你当下的这样一种状态的话，是需要你去积极的去享乐，去积极的去进入到这样的一种状态，而不用去太过于考虑所谓的后果，或者说远期的这样的一个目标吧。所以我会觉得你现在是一种蛮焦虑的这样的一种状态的，确实是这样子的，好吧？那从逆位牌的吊人牌来去讲，你们之间的可能性，我会觉得更多的是局限在逢场作戏的。或者说短期的短则的这样的一种能量上面，就大家 happy， 大家快乐就好。如果你很认真的、很严肃的想要去进入到一种长期的稳定的关系，我会觉得对方可能并没有做好准备啊。好吧 ，OK 好，来我们再来抽3张牌，我们来看一下你们未来3个月关系的发展会是怎样子，好吧？好，我们1张牌代表着未来1个月的这样的一个核心的能量。我们看一下我们第1个月的好宝剑侍从牌的这样能量，有一点点扎心有一点点难以琢磨吧，有一点点忽冷忽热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在吧。我会觉得对方可能年龄会比你小一点点然后双方的这样的元素很不稳定，很不正经，确定性非常的低有一茬没一茬的，就让你会觉得有点被吊着的忽冷忽热的这样的一种感觉。而对方会有一些莫名其妙的自信，好吗？对，但总体来讲的话是积极的总体来讲是积极的，对方是对你感兴趣的，但是就是那种很浮躁，很不沉稳，然后有一茬没一茬的这样的一种状况吧而且莫名其妙的在你身上可能会有一点点优越感，可能因为年轻。好，我们再来抽1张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看一下第2个月的核心的能量是什么。好，逆位牌的魔术师牌花言巧语对谎言与欺骗我们怎么去理解呢？就是我会觉得你们双方的诉求其实不太一样真的不太一样。可能对于你来说的话，你是希望真诚的、长期的去发展一段关系。而对于对方来说的话，他并不着急的去往把关系的话往更深的地方的话去做推进吧，所以可能在第2个月你们核心的能量的话，就是可能他不会，就是怎么去理解呢？好吧，就是可能没有太多的真话，可能他给你找的一些理由、找的一些借口。都是为了敷衍你，倒也不是说为了欺骗你，就是敷衍我们讲欺骗的话叫处心积虑的欺骗很潦草的叫敷衍对，我觉得更多的可能是那种敷衍的花言巧语的这样的一种能量在。而且魔术师会代表着他有非常旺盛的精力
只是这样的一个经历的话，可能并没有把他的时间、他的注意力、他的精力，并没有去全部的倾注在你的身上，好吧？所以，好，我们再来推一把。好，逆位牌的全是没事啊，谈恋爱可以啊，好吧啊，对，结婚肯定是不行的啊，长期稳定的关系不行的。我觉得整体的能量其实还是一致的，就是跟对方在一起应该是一件蛮开心的事情，是一件蛮快乐的事情，好吧啊，怎么去理解呢？就你们之间有链接啊，比如说第一个月的正位牌的宝剑侍从牌。就对方其实蛮有自信的，然后呢，你们之间也有在积极的链接，但确实是对方浮躁了一些。但是第二个月的话，就是你们可能有一些更深入的了解，对方表达的一些信息啊，讲的一些话，可能有很多谎言，有很多欺骗啊。第三个月就是逆位牌的是没事，就是当你们一旦涉及到长期的关系之后就不行了。可能对于对方来说，他更愿意的。更想要的是那种被喜欢的、被追求的、被宠爱的、游戏人间的这样一种感觉。他并没有准备好去承担一段长期关系，去为一个长期的关系去负责任。而在第三个月，你们之间可能会面临这样的一个矛盾吧。OK， 这是我们第二组的能量信息啊，如果能帮到你小白，记得博主点个赞、点个关注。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嗨，欢迎回来，这选择第三组纸卡牌的小白，老规矩，我们先暂后看。好运不断，我们一起透过塔罗牌去看一下，你到底是不是在自作多情啊？可以先把你心目当中的名字拼剪起来，放在评论区里面或是弹幕上面，让我们有更多能量上面的连接啊。好，我们先来看一下你的 MBTI， 来看一下 ISTJ 和 ESFP 和 ESTP 和 ENTP 和 ESTJ 和 ISTP 和 ISFJ。好，我们再看一下你的生肖和星座。OK， 好，来摩羯、处女、狮子、属鼠、属龙、属蛇、属牛、巨蟹、属羊、属马、双子、白羊、水瓶和属猴。好，我们先来去抽3张牌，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你是不是在自作多情啊？正位就是 Yes， 逆位就是 No。OK， 好，第一张，No， 有点双向奔赴的感觉啊。如果你对他感兴趣的话，战车的能量，我会觉得对方其实所有的行为跟你之间的接触，跟你之间的互动都是有意识的，都是带目的的，都是想要去建立跟你之间的关系啊。因为战车牌会有非常强的守护感，会有非常强的目的感。它从占星能量来说，它也会对应着很强的这种巨蟹的能量啊。巨蟹作为水象的开创的星座，它会有那种很黏腻的、很强的占有欲、很强的保护欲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吧。所以我觉得在这里面是好事啊，是很真诚的，而且是以建立长期关系为目的的这样的一种接触啊，好吧对，咱们再吹一张牌。好，正位牌的愚人牌，这确实没什么太多的经验，好吧？所以从这里面的角度来讲，我觉得不单单是对于你啊，可能对于你们双方来说的话，你们都会呈现出一种愚人的状态，就是没有太多的情感经历，没有太多的感情方面的经验啊，所以你们总是会蒙叉叉的、稀里糊涂的去做一些事情啊，然后容易会误会啊，容易会踩到对方的这样的一种雷区。所以可能这段关系对于你们来说，它其实跟你们的发心没有太多的关系，可能注定会比较坎坷一些，可能会注定面对很多风险，可能会让你们彼此在这段关系当中没有太好的体验感，好吧？这就是初恋既美妙又苦涩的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啊。所以我会觉得可能2张很大的牌啊，2张都是大牌。就是你们之间有那种就是命中注定的相互吸引，然后呢，又注定要彼此之间的话要趟一些雷、踩一些坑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啊。OK， 来我们再抽一张牌去看一下。
正位牌的隐士牌，OK 好。你们之间确实会比较难吧，哈，比较难啊。我觉得你们对于关系的话都很青涩，都想得比较远，都比较小心翼翼的，然后彼此之间的话又有一点完美主义，在对方面前的话都有一点胆怯，有一点自卑啊，好吧，就是从发心上面来讲的话，对方是很真诚的，是以建立长期关系为目的的。但是从技术层面来去说，你们之间却有很大的问题，有非常多的障碍。你们可能真的没有太多的感情经验，然后对于自己、对于对方又会有很高的，甚至是有一些完美主义的这样的一种要求，想的比较长远，又很要面子。好吧，谁都不愿意主动的去推进，谁都不愿意主动的去提，谁都不愿意主动的去说。所以就会让关系卡在这一边啊，好吧？所以很多时候找个人教一教可能会好一点，好吧？挺难的，就你们之间的关系挺难的，会面临一些很现实的技术性的这样的一种障碍。这个障碍不是说你们两个就是我努力呀，我就可以克服一下，它不是的，它是一种个性层面的东西，非常难改。好吧，叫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啊，就是这样子的。就是你们之间的问题的话，是属于那种个性层面的这样的一种不兼容，或者说这样的一种问题吧，好吧。那我们再抽3个月，我们在3买，我们看一下未来你们3个月关系的发展啊，会是怎样？好，来第一张看一下啊，正位牌的星星牌啊，你们有很强的这种异地的这样的一种能量在吧？所以我就能理解为什么你们都这么抽象了3张牌，就是你们真的是很可能是异地的这样的一个关系，而且对彼此是带着非常强的滤镜的。我觉得这张星星牌会有很强的这样的一个能量，因为距离的原因啊，因为时间的原因的话，就是对方身上有光环，但是当你靠近了之后的话，可能这份光环会破灭掉的，好吧？我会觉得第1个月的话，可能你们之间会有联系啊，但这种联系它跟日常的那种情侣或者朋友不太一样，它更有一种就是牛郎织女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就是你们的联系频次不高，虽然彼此是有好感的，但是这种好感它不会宣泄出来。它不会具体的表现出来，它不是你爱我，我爱你，就是我心里惦记着你，你心里惦记着我，我知道你心里惦记我，你也知道我心里惦记着你，相互彼此都知道，但是没有表达的途径，都是自己给自己的那个人去烧香去拜佛，去说我喜欢你，我爱你，但是实际上面的推动其实是不够的。我觉得你们第1月的话是呈现出这样的一种状态当中。好，我们来再抽一张牌去看一下。好，逆位的圣杯侍从牌，我觉得第2个月你们的关系会遇到一些危机吧，会遇到一些危机啊。就是你看星星牌其实有很强的情感的能量，逆位的圣杯侍从牌其实也会有很强的这样的一个能量。我觉得你们之间其实有可能像学生的这样的一种状态啊，有可能像同学的这样的状态，彼此之间很年轻啊，对待感情的理解非常的纯粹。对，所以我觉得第2个月的时候，你们可能会爆发一些矛盾吧，很大的争吵，就会很失望，会吃醋，会觉得对方是不是喜欢别人了，对方是不是不爱我了，然后情绪上面会有很大的波折，但大概率不是真实的，有可能是误会，好吧？对，但是就是这样子，我觉得对于那种没有太多情感经历的人，就这样子的。没事儿都得要掀起3次了啊！不吵一吵，觉得心里不痛快、不舒服，总觉得这段时间白过了，好吧？所以我觉得第2个月的时间的话，可能你们的情感当中会遇见非常大的危机的啊！而且本身你们有没有处理情感方面的一些经验啊？所以有一些小问题不知不觉就会加速，就会放大，好吧？来，我们再去看一下第3个月你们的关系往哪个方向去走。好，正位牌的审判牌，我觉得第3个月是一个很重要的破局的时间啊。这个审判是一个很重的因果牌，所以我会觉得你们的关系在第3个月会迎来契机。这个契机在于哪里呢？就是你们终于做了一个决定，这个决定的话可能是代表着你们分开结束异地的这样一种状态，或者说彼此放过啊，彼此彻底的拜拜 say goodbye 啊，这样的一种状态吧。但是我会更倾向于就是你们会解决你们当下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和障碍的，
但是路还很漫长啊，路还很漫长。你们只是拥有了一个决定，只是下了一份决心，但是后面还有很多坎坷面对着你们。我觉得你们之间的路不好走啊，就太抽象了。你们不是具体的问题啊，全部都是大牌，6张牌，5张大牌啊，你看。好嘛啊，路漫漫其修远兮，你们要努力啊。OK 啊，这是我们第3组的能量信息啊。如果能帮到你小伙伴，记得不住点个赞、订阅关注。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